五脏六腑皆令人咳。来中医的话，我们基本上会辩证，咳的声音是破锣嗓音，或是咳的声音。睡果打了他的嘴，睡果竟然打了他的嘴。好好笑，哎，你有看嘞？我有看啊，拜托我真完美好不好？大家是注重我们的梗啦。算了，我们继续。好，继续。咳嗽五脏六腑皆令人咳。咳的时候要看声音，破锣嗓音，宝娟咳嗽，宝娟咳嗽，然后再来睡果咳嗽，是怎样？睡果是什么咳？是谁？好啦，我们不同声音，我们会第一个辨识，第一我们看有没有痰。哎，这个就是睡果，有痰的，好有痰的。第三喉咙有没有痛？刚才这边哦，真的。哎，那再来就是我们咳嗽时间有没有特殊，长下咳、晚上咳，或是整天都在咳，有时候可能是胃的问题，胃酸食道逆流，对，胃食道逆流也会咳。对啊，所以这个我们要辨别。